唐诗三百首，宿建德江，孟浩然。移舟泊烟渚，日暮客愁新。野旷天低树，江清月近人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我把船停泊在暮霭笼罩的小舟边，茫茫暮色给游客新添了几分忧愁。旷野无垠，远处的天空似乎比近处的树木还低，江水清澈，让人觉得月亮与人很接近。再读一遍，宿建德江，孟浩然。移舟泊烟渚，日暮客愁新。野旷天低树，江清月近人。